大家好，我是招娣，欢迎收看大壮壮电影。今天为大家带来一部一个家庭在失去孩子后，从无法释怀到互相借位，最终走出阴影的故事。生日，郑日辗转几次交通工具，终于回国了。回到家已经是晚上，他根据妹妹给的地址找到了自己的新家，一直不停地按着门铃。可是房间里的妻子顺南就是不作声，无奈的郑日只好暂时来到妹妹家里。次日，妹妹带他见到了自己的女儿，他想接近女儿，女儿似乎有点害怕，毕竟郑日在国外待了5年，女儿哪里会记得起他？郑日也没有强迫女儿，在给他买了礼物后就离开了。他来到顺南工作的超市，想找顺南聊一聊，此时的顺南根本就不想见他。第二天，他来到女儿的学校，带女儿去吃了甜点，女儿就提出要求给哥哥留一半。郑日听到这句话，先是一愣，眼眶顿时噙满泪水。他告诉女儿：“你吃吧。”随后叫服务员再打包一份。女儿带他回了家，自己跑去公园玩了。郑日走进房间，看着家里的一切，看了一眼儿子的照片，心里充满了愧疚。站在原地犹豫了一会儿，打开了旁边的房门，走进去看到的全是儿子的东西，衣架上儿子的校服，桌子上儿子没写完的作业，这一切仿佛就发生在眼前，更像是扎进郑日心里的一根刺一样。他强忍着泪水，默默走出了房间。郑日不敢再看下去，他愧对自己的儿子。这边顺南看着顾客的孩子，就好像看到了自己的儿子，微笑着给孩子一颗糖果。顺南开着车走在回去的路上，看到路边一直在做着请愿活动，他实在不想听，就打开了车里的音乐。家里郑日正在修理坏掉的灯泡，顺南回来后什么也没有说，直接拿出了离婚协议书。郑日没有签字，默默地走了。次日，邻居大婶带来了遇难者代表，跟郑日做了一次沟通。郑日儿子的生日快到了，代表想让他们举办一次生日宴会，把和儿子有关的人全部邀请来，也算是一种慰藉，希望能减轻活着的人的痛苦，让他们尽早从悲伤中走出来，迎接新的生活。郑日本来心里就不舒服，一提到儿子更加难过了。代表为了排遣郑日心里的压抑情绪，就让他说一些儿子的往事。说着说着，郑日低头不语，这对于他来说太艰难了，儿子永远是他心中的痛。这天，他随女儿参加亲子活动，一起到海边捡拾贝壳。当其他的同学都走下去时，女儿却站在那里一动不动。郑日问他怎么了，他也不说话。当他抱起女儿准备下海时，女儿大声地哭了起来，怎么也不愿意下去。没办法，父女俩只好坐在岸边。这对于女儿来说可不是件好事。女儿对水有恐惧心理，现在是女儿做什么，父亲都会依着她。晚上，郑日送女儿回家，碰到了顺南，跟他说了给儿子过生日的想法，但是顺南坚决不同意，他心里的那道坎儿还是过不去。顺南睡觉前拿出手机看着儿子生前的录像，心里多少还舒服一点，只是一看到两人的聊天记录，顺南彻底崩溃了，他捂着嘴不停地抽泣。儿子出事前曾经给他发过3条消息，由于自己忙于工作，没有及时看到信息，没想到竟成了儿子最后的遗言，从此天人两隔。他是多么的懊悔，失去亲人的痛在这一刻表露无遗。又是一天，顺南带着郑日来到儿子的安息之所，墙上贴满了一张张幼稚的面孔，两人找到了儿子的照片，站在那里低头不语。这时也有其他家长过来祭奠自己的孩子，随后就邀请他们一起参加了聚会。在聚会上，大家准备用餐时，家长们首先给照片里的孩子们放了一些吃的，顿时大家泪流满面。这一刻，谁不想念自己的孩子？他们平时在别人面前可能是一副笑脸，只是此刻没有人能理解他们心中的痛。顺南给儿子买了今年的新款衣服，直接挂在了自己的床头。女儿看了看袋子，却发现妈妈并没有给自己买，在吃饭的时候就不高兴了。顺南生气地把女儿丢到了门外边，任由她大声哭泣，还告诉她你哥哥连吃的都没有。顺南几乎变态的爱伤到了女儿的心，最后顺南也哭了，他知道自己做错了，但是他总是控制不了自己，在夜深人静的时候偷偷向睡着的女儿道歉。这天晚上，顺南要加班，郑日就陪女儿吃了晚饭，女儿可开心了。顺南回来时，郑日就问他为什么儿子的护照上没有印章。顺南告诉他，本来是想去国外找他的，由于儿子的学习压力大，所以一直都没去成，没想到儿子就这样走了。顺南还抱怨郑日当时在干嘛，就连儿子去世也不能回来，所以一直不肯原谅郑日。没多久，郑日接到了一家公司的面试电话，在履历表上有3年的空白期，他就如实告诉了人家，原来是一场误会导致了郑日蹲了3年的大牢，最后证明跟郑日没有关系，才被放了出来。招聘公司听到这里就让他走了。郑日拿着儿子的护照，祈求边防人员在上面盖个章，也算是圆了儿子的出国梦。这边顺南被一帮家长拉去吃饭，他们要求学校为他们逝去的孩子腾出1000教室，作为一种对大家的还给了每位家长一张全班同学的合影。郑日回到家，看着儿子和同学们的合照，心里五味杂陈。
世南觉得郑日是想要儿子的补偿金，随后两人大吵了一架。郑日愤怒地离开了，独自一个人坐在街道上，想哭却又哭不出来的感觉。难道自己在妻子心里就是这样的人吗？失去了儿子，他比谁都痛苦。世南下班回到家，看到邻居大婶和代表在翻儿子的遗物，随即大发雷霆，他不允许任何人碰儿子的东西。在一次家庭聚会上，又提到了赔偿金的事情，这又刺痛了盛南的神经。他独自一人逛到大半夜才回来，回到家里不禁又想起了自己的儿子，每一个夜晚都是如此的难熬，有时候还会想着儿子就在身边，不曾离去。来到卧室，拿起儿子的衣服，放声大哭。邻居已经习惯他这个样子了，他不知哭了多少回，他始终无法释怀儿子已经离去的事实。郑日听到哭声，也不知如何是好，邻居大婶只好尽量安慰他，在药物的作用下才慢慢入睡。次日早上，顺南在吃早饭时似乎想开了，他决定要去参加儿子的生日聚会。在代表精心的安排下，所有和顺南儿子认识的人都来了。先是播放了孩子的成长史，从嗷嗷待哺的新生儿一路到了高中时期的所有珍贵照片都一一呈现出来。顺南和郑日则泪流满面，他们偶尔也会笑一下，但是笑着笑着就哭了。这份爱实在是难以割舍。代表还安排了儿子的同学和好友，分享了他们在一起的美好时光。原来儿子是为了救人才去世的，当别人有危险时，儿子第一时间把救生衣给了需要的人。在一个女生眼看着就要沉下去的时候，是他拖住了女生，一把把女生送上岸的。然而他却永远的沉睡在了海底。这一切过去后，顺南彻底释怀了。郑日也撑起了整个家，因为生活总是要向前走的。本片以真实世越号的事件为背景。2014年的4月16日上午，一艘由韩国仁川港驶向济州岛的客轮，在途经全罗南道真海群海域的时候，发生了意外沉船事故。这次沉船事故共造成304人死亡，142人受伤，9人下落不明，其中多数为年轻的学生，因为他们本来是要进行休学旅行的，没想到却是天人两隔。这就是震惊世人的世越号沉船事件，也是韩国有史以来最严重的海难之一。电影深刻反映了在事件过后对无数个家庭造成的心理上的创伤，至今还有人没有走出心里的阴影。感谢观看本期的视频，我是招娣，咱们下期再见。